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冰。来看看我今天是不是非常的闪亮，像钻石一样的面膜，厉不厉害？这个是 Fan Beauty 的，在新一季的最新的面膜，冰钻逆光活颜面膜。哦，对不起，我今天要出场，所以我已经来到公司了，把面膜敷上了。我就要跟大家一边说着，一边把饭吃了，好吗？这样你不会介意吧？你们反正都知道了，我可以敷着面膜做任何事情。这个面膜呢，是这个在今年年中的时候，我们在选品的过程中选到的一款面膜。首先，它的外观非常非常的漂亮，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颜值控，面膜的膜布上啊会有这种很七彩的这种感觉，这个是我觉得非常的酷的，然后真的是跟别的市面上的面膜不一样的地方。在我的感觉里面会有一些发热的感受，但是现在市面上大部分的加热面膜都是膏状的，所以当时我们研发这款面膜的时候想希望有一个膜布的这种面膜，它也有一些这种发热的这种功效，可以更多更好的保持你肌肤的水分跟面膜上所有的精华，然后让它把所有的营养全部都吃到你的皮肤里面去。这个面膜呢它有一个很好听的昵称叫高光面膜。为什么叫高光面膜？一个是它的样子，还有一个就是它敷完了面膜之后，你把面膜摘下来的时候，就像你脸上放了一层闪粉，皮肤非常的嫩白，非常的闪亮，就像是你在化妆的时候有这种高光的感觉。卸了面膜之后，有的时候我是不太会洗脸的，特别是当精华吸收得很好的时候，我可能会用一个棉巾，然后蘸上化妆水把它擦掉。我也希望留一些很好的这种面膜的精华在脸上，然后再做后续的化妆或者是护肤。那大家如果是觉得这款面膜精华液会比较浓稠的话，你们也可以把它洗掉，很多的功效都在这一款面膜里面啊。如果让我来说的话，应该是款多效的面膜吧，也是我近期以来面膜选品里面最喜欢的一款，在秋冬来用是非常非常的合适的。我在没有做美妆的这种护肤品之前，其实我真的不知道有很多的成分是可以放进去在护肤品里的，像这款面膜里面的这个高山火绒草还有海百合，其实都是这种植物的提取物，它里面有蕴含很多的植物的精华，可以让你的皮肤更加的保湿，更加的透亮。面膜的盒子上面大概通常都会写要敷20分钟，但是因为 Fan Beauty 的面膜可能有区别于市面上其他的面膜，是因为我真的让我的同事们都很心痛，所有的精华都会加到30毫升。原因是什么呢？我希望它的精华的液体非常的充足，通常20分钟之后它还有一些精华不会干掉，所以大家还记得海葡萄面膜都说很好的原因是因为它就是干得很慢，而且精华吃进去的时间很长。那这款高光面膜其实它也可以敷的时间比较长，我自己通常都会在40分钟到45分钟左右，会让你觉得是一款非常奢华的面膜，然后有很多很多的营养在里面，7种保湿，我最爱的就是保湿了。我其实一直在说，都还没有来得及吃。然后，希望你们会喜欢这款面膜吧。Fan Beauty 所有家族成员里面，颜值最高的一款面膜，我自己很喜欢它。是非常非常漂亮的，你看一下。如果大家对这款面膜非常有兴趣，也想要跟我一样提前尝试的话，那大家可以去 Fan Beauty 的公众号啊，去 Fan Beauty 的微博，还有小红书的公众品牌账号，你们都可以去试用。我们现在会有20000份的最新的这个高光面膜，可以让大家去尝试。去吧，先把饭吃了，拜拜。